青鸟季冲刺活动，已经毕业的可以领取6根下个季节的季蜡，记得点这个6根季蜡领取哦。这6根季蜡是要等新季节开始后1周内发送到邮件里。怎样算毕业呢？有季卡的换到了季节薪，用季薪换到了这2件毕业礼，就算是毕业了。向导树上的任务做不做都不影响毕业，不影响领6根新季节季蜡。有人会问，为什么换完毕业礼了星盘没有毕业旗子？想要有这个毕业小旗子，就要把青鸟季的完成度做到100%，也就是要把向导树上的任务全部做完，而且动作和物品全部换完，青鸟季星盘进度才会完成100%，才有小旗子。完成全部青鸟季任务可以获得2颗星，剩下的6天如果连续登录可以获得伪季魔法，累计收集20根季蜡可获得2瓶重塑。